大高阶直立式吸尘器，除螨吸头实测 ，Dyson V10 胜出。消费者购买直立式吸尘器时，最在意的是有没有附除螨吸头，但常常都得花上万元买高阶机种才有。花大钱买了吸尘器，到底哪个除螨吸头比较好用？记者找来销售吸尘器有五年经历的达人实测，将一条已经使用多年的棉被分成四等份，实际测试市售最好的四大直立式吸尘器附的除螨吸头吸力究竟如何？剖析一遍后，因为尘螨看不到，加上灰尘太轻无法称重，就把集成盒倒在黑色桌面上看分量。好多灰尘棉絮哦！这台灰尘棉絮也吸出不少，肉眼还是看得到这一台也有灰尘棉絮掉出来。哎，这台看不到有东西掉出来，不过滤网上有不少棉絮。以结果来看 ，Dyson V10 掉出最多白色灰尘和棉絮。分析原因，除了吸力之外，吸头设计也有影响。Dyson、伊莱克斯、LG A9 都是电动拍打头，内有马达比较有力。Dyson 和伊莱克斯的吸头上还有刷毛，拍打的同时，刷毛帮助棉絮灰尘扫落吸除，所以吸出较多的灰尘棉絮。只有 Bosch 的吸头不是电动拍打头，需靠手动来回多吸几遍。副刊动新闻看得都发痒了，报道。